我们最长的可以已经是有28寸。哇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戴安的农场生活，我是戴安。这是一个关于慢生活、旅行还有教育的频道。今天我们来到罗大头的菜园，来看看它的护瓜盛产。护瓜是葫芦科，属于一年生蔓性植物。蔓也就是植物的茎会攀岩缠绕，因此种植护瓜需要打架。护瓜在南方的夏天很常见，但是我们在美国纽约的后院也是可以种植出漂亮的护瓜。在这一集我们要来分享种植护瓜的一些诀窍。首先，护瓜喜欢温暖，它们适合生长的温度在摄氏20到25度。我真的觉得这种瓜棚都可以在下面泡茶，就是傍晚的时候。你再摘一个月，我这个对瓜长满以后，这个都是一个。对，因为我们每年都一定会拍这个瓜架下的绿色隧道，对，很美。哦，好，我们看这只护瓜。这护瓜就是从自己采下来的，有没有？啊，那我们现在这也有两指长。有，来我们看看，很长，又直又长。我们最长的可以已经是有28寸。啊，看看那个叶子有多大，看，一尺多。哦，我的手的4-5倍。有没有瓜的一半？护瓜对光照的要求高，在阳光充足的情况下病虫害少，而且会多产。护瓜对水分的要求很严格，不能够太干，也不能够太湿。在结果的期间要补充足够的氮磷钾肥。接下来我们请罗大头来讲讲授粉还有在攀架的部分。这个是昨天晚上开花的，我们已经配花，我们尤其他们是晚上配花，我们就是把人工授粉。嗯哼，人工授粉比较保险，像这个是绝对没有问题。我们就是白天看到就先把它做个记号，晚上比较好找。因为有时候天黑才去授粉，你根本记不住它长在哪里。嗯，可以看到那个胡瓜架都已经在上面了，整个都攀在上面。像这一颗也是今天会开花了。嗯，是有两颗，你可以往这边可以拍的。可以。你这边。哦，这个角度、哦，有没有？嗯。哦，这两颗今天晚上就会开花了。这一颗。哦，这一颗有没有授粉？哦，这一颗有，已经长了。应该没有问题，让它对啊，让它掉下来。瓜头你最好，这个绒毛你最好不要去碰它。嗯。碰它，它就容易枯萎。嗯。那像这个有没有？三节，这一节有两条瓜，这一节应该一直就长了很多。嗯，一般来讲，这个苦瓜也是个季节性，它身上大概会留个几条。如果它未成熟的时候，它会停一段时间，就不开母花。嗯，不开母花。它有一段。它现在这样周期性的。它现在这样子到它长大，可以采收要多久？我们普通都是15天到20天左右。啊，15到20天。像这个细细，你有攀上去，你可以帮它攀附一下，它就不会到处都有。每次看这些瓜类在长大的时候，都会觉得它们那个须须啊，那个生长力很强，它们都想尽办法去攀住你旁边的植物。哇，尽量向上生长。当你看到果实累累的话，你就有一个成就感了，对不对？对对，把握了这些诀窍，让我们来看看一个月后的护瓜吧。哇，这好可爱哟，还有斜着躺的瓜，真的是斜着躺，然后还要用那个绳子特别把它绑住。哇，你好会长，长成这样。因为它会碰头嘛。对，哇，短短短短短。来看一下护瓜，里面还有多少藏在那个树上？对，还有藏在树上。还有躺在树上的，躺在架子上的。
不知道荧幕前的你是不是跟我一样，看到这些护瓜觉得它们很可爱，眼前的光碟片是为了防鸟吃掉它们的幼瓜。种一株护瓜就可以长好多的瓜，少病虫害，而且收成快。从种植护瓜的过程当中，我们可以学习到一个功课，就是圣经里讲的，无论如何我们要帮些人救些人。我思想着培养下一代基督的精兵，需要我们每一个人付出代价，帮助他们向上生长。如果可以帮上一把，即使他们压在我们的上头，向上生长，迎接阳光，我们就会看到他们的生命结果子，而且果实累累。我很喜欢炒护瓜，再加上一些虾米，相当的美味。大家可以在底下留言跟我们分享你喜欢的护瓜料理。喜欢戴安的频道，欢迎点赞、订阅、分享。愿上帝祝福每一个观看这个视频的朋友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